二爷，爹可好想你。你很久没来看碧荷了。二爷，碧荷真的好想你。小薇，二爷，小薇，对不起，是我打扰你们了。小薇，二爷，小薇，哎呀，碧荷，你的花招确实很多，可是没用。听我说，小薇，小薇，都是我不好，都是我的错，你不要生气了，好不好？啊！二爷有什么错呀？碧荷本来就是二爷的姨太太，二爷和她在一起也是应该的。碧荷跳舞跳得那么好，我看二爷还是挺喜欢的嘛。我，来来来，这只不过是个意外罢了。自我们从矿山回来以后，我就一直没有去过碧波院。难道你还不明白我的心意吗？我可没让二爷不去碧波院，这话要是让别人听见了，还以为是我嫉妒。难道你还不是在嫉妒吃醋？谁吃醋了？你那么多姨太太，我吃醋哪吃得过来？你每次生气就唤我二爷，我可不喜欢你这么叫我。好吧，我承认刚开始是有些心气，不过这也只是心气而已。我拿碧荷纯属是个意外，我对她没有情意的。我喜欢的女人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你，采薇，你知道吗？对不起，我不会再让你伤心了。是的，千生，你再也伤不了我的心，因为我的心早在你放弃我的那一刻就死了。我知道是你在帮我和大哥和解，你总是那么为我着想。在这个世上没有人能取代你在我心中的位置。姐姐，昨天晚上的事情不好意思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姐姐快别这么说，二爷对姐姐的情谊还有谁比碧荷更了解呢？其实跟姐姐说句真心话，我从来就没有想过要跟姐姐比。只要二爷偶尔能看上我一眼，我心里头就已经很高兴了。你不生我的气就好，我还怕你一直怪我呢。碧荷永远都不会生姐姐的气。我还要去老太太呢。太太，
听说你昨晚在这里闹了不小的动静，你私下是怎么狐媚二爷的我管不着，可是你竟敢在花园之内大庭广众之下做下这等不要脸之事，实在有损我们白家的脸面。碧荷知错了，碧荷下次不敢了，还请太太饶过我这一次。我要是饶了你，我怎么对得起白家的列祖列宗？来人，给我掌嘴！太太，不要！住手！求老太太救我！老太太，碧荷做出有损白家颜面之事，傅方正在惩罚她。这件事情我已经明白了，碧荷的做法虽然有点问题，但是她没有走出内宅，算不上出格。好了，起来吧。以后行事自己多注意些。既然老太太开了口，傅方也没什么话说了。傅方先走了。她是大太太，你是妾室，你永远抵不过她的。不过她也不是没有弱点，她没有孩子。你如果能够跟二爷生个孩子，那你就有抗衡他的本钱。我也想啊，老太太，可是二爷根本就不去我屋里，我怎么生啊？求老太太指点。老太太，五姨太已经来了。哦，路我已经给你指明了，该怎么做自己看着办吧。